没人帮的时候学会了独立，没人疼的时候学会了坚强，累的时候一个人扛着，痛的时候想办法忍着。渐渐的我懂了，想要的安全感只能自己给，不要再处处求人，与其看人脸色不如自己去做，只有靠自己才能无惧风雨，才能抵挡一切。即使风雨再大也要独自撑伞前行，就算阻碍再多也要想尽办法解决，不逼自己一次就不会发现隐藏的潜力，不靠自己一回就不会知道什么叫独立。这个社会没人同情你，所以请擦干你的眼泪。谁不是摔倒后继续爬起，谁不是寒心后看懂人心，没有经历过失败怎么摸清规律，没有承受过打击怎么重建信心。别用泪水博取同情，别用膝盖换取帮助。谁不是一边努力活着，一边不想活了，一边强挤笑容，一边咬牙硬撑，哭的时候没人哄，学会了自我安慰，痛的时候没人疼，学会了自己疗伤，难的时候没人帮，学会了坚强面对，倒的时候没人扶，学会了勇敢站起。人靠人永远是懦夫，人求人永远要低头，强者不吃嗟来之食，勇者不怕刀山火海。要想成蝶必须先作茧自缚，要想成功必须先受罪吃苦，坚强是经历过后才有的，独立是努力之后做到的。没有谁的坚强和独立是天生的，当你扛过忍过承受过，你就会明白逼出来的坚强最牢固，扛出来的独立最持久。更多情感整理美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